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快手厨房。今天我要分享的是用电子高压锅快速卤牛腱的方法。这是我用的电子高压锅，其他型号也可以。首先把牛腱切成大小合适的块，洗净控干，再用海盐和花椒粉揉匀，放进不锈钢盆里，蒙上保鲜膜，放入冰箱腌制大约24小时。这里花椒和海盐的量不限，以揉匀为止。我是用这个磨咖啡豆的小磨花椒，感觉用刚磨出的花椒粉腌肉比较香。腌好的牛肉反复清洗，洗好控干。这次买的牛肉大约有4磅。把小茴香、花椒、八角放进咖啡滤纸里，包好细紧，做成料包。姜切成片，葱切成长段。锅里加入约1升水，加入4汤匙生抽，1汤匙老抽，1汤匙白糖，2汤匙料酒，1茶匙盐，加入葱、姜、香叶和料包，加电，盖上盖子煮开。水开后放入牛腱，盖上盖子，整好安全阀，设手工档30分钟。卤好的牛腱捞出来，放到冰箱里，至少冷却5个小时以上，再拿出来切片，比较容易切。这里是烹调要点：按照以上步骤和要点，就可以卤出好吃的牛腱了。如果你喜欢，请点赞并分享。有什么意见和建议，也请告诉我。谢谢观看，别忘了按右下角的键订阅我的频道啊！下次再见，祝你有个好心情。